在我们日常的生活中，有一种声音常常在夜晚陪伴我们入眠，那就是打呼噜的声音。打呼噜可能是一个普遍的现象，但其背后隐藏着许多有趣的奥秘，引发了科学家和医学专家的关注。首先，我们需要了解什么是打呼噜。打呼噜是由于呼吸时空气通过咽喉时，软组织松弛导致空气流动受阻而产生的声音。通常，打呼噜是无害的，但在某些情况下，它可能是一种健康问题的表现。有研究表明，打呼噜可能与睡眠时的特定体位有关，某些体位可能导致咽喉肌肉松弛，从而促使打呼噜的发生。这也解释了为什么一些人只在特定的姿势下才会打呼噜，而在其他姿势下则安静如鹿。然而，除了姿势外，打呼噜还可能与其他因素相关，例如过度疲劳、饮酒过量、吸烟以及肥胖都被认为是引发打呼噜的因素。因此，通过调整生活方式和习惯，一些人可以有效地减少打呼噜的频率。虽然大多数打呼噜并不会对健康造成严重威胁，但一些研究表明，长期而持续的打呼噜可能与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 SDB 有关。SDB 是一种严重的睡眠障碍，可能导致氧气流失，对心血管系统和大脑功能造成不良影响。要解决打呼噜问题，一些人已经尝试各种方法，从改变睡姿到使用特殊的枕头。此外，医学专家还研发了一些医疗设备，如呼吸机和口腔托架，以帮助减轻打呼噜的症状。总的来说，打呼噜是一个复杂而有趣的现象，它揭示了睡眠中身体的种种活动。尽管大多数情况下它是无害的，但对于那些受到严重影响的人来说，寻求医学建议和采取适当的措施仍然是重要的。在我们探索睡眠科学的同时，也希望我们能够更好地理解和管理打呼噜，为一个宁静的夜晚创造更好的条件。